我这也行啊！哎，你。奶奶，中午了，咱起来，你起来吧。哦，起来，起来，咱多睡觉吃行吗？咱多睡觉吃。外边下了雨了就。又下雨了，咱俩得多睡觉吃的了。我靠，你干这个？咱也是第一次过这种过吧？咱们这辈。我这也行啊！哎，你这玩意儿都错，想吃这啊，这不是你那种。这是啊，得说书了。挺酸。是的，真的有。啊，不是。